酒喝其微醺，花赏其半开。最好的状态是什么呢？最好的状态一定是花半开不开，含苞待放的时候。这个状态的花呀才是最漂亮，因为这个时候啊，给人无限的期待，无限的遐想，给人有想象的空间呢。喝酒也是这样子的，微微的有点酒意最好。这时候可以诗兴大发，揽星河入怀，念天地之悠悠，也有胆量吐露心声，向爱人表白和朋友倾诉，不至于胡言乱语，词不达意。无上圣玄微妙法，百千万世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无为真实义。上期我们讲完了水为何能够成为道的化身，因为它具有某些特点和一些基本的条件，就是水的七善而不争。小喜我有点口渴了，口干舌燥的，请您帮我倒杯茶。谢谢。好的。小喜，茶倒得太满了，您看我端起杯子喝茶都泼了。您有听说过这么一句话吗？叫满酒浅茶，茶不能倒得太满。其实关于倒茶呀，《道德经》里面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：时而盈之，不若其已。字面上的意思是说你端了一个倒满水的杯子是很危险的，你想端好这个杯子就不要倒得太满。这个盈字在这里用的是它的本意，充满盛满的意思。不若其已的已字呢，用的是这个字的外形，四以己这三个字，第一个是全封口的，第二个是半封口的，第三个是没有封口的。我们结合上下文在这里表示就是说是半杯或者不满的意思。所以老子这句话是告诉我们了，做事做人不要太满，要知止。我们常说的一句话，满招损，谦受益。人太满的话呢，一定会受到损伤的。天之道，损有余，补不足嘛，对吧？小喜问，那什么是人满的状态呀？您说倒水我是看得到的，满呢还是没满？但是人自满是什么状态呀？古人在解释这句话的时候呢，讲了一个故事我今天转述给你听说这个魏武侯是魏国的国君，能征惯战喜欢打仗，对孙武的练兵、伍子胥的谋略还有吴国的强盛是非常敬佩的。有一天，魏武侯就问他手下一个大臣，一个叫李克的学者，说您帮我分析一下，吴国那么强盛，有能臣武将，为什么后来灭亡了啦？李克就回答说，因为吴国速战而胜，他喜欢征战，打了很多次仗都打赢了，所以他灭亡了。魏武侯一听就糊涂了，您这是什么话呀？你当我3岁小孩呀？人家天天打仗都能打赢，这是国家的福分怎么会灭国呢？李克回答说，他不断去征战，百姓就会疲惫，每次打仗都打赢，君主就会骄傲，以骄傲的君主去历使这些疲惫的老百姓继续打仗，这个国家不灭亡哪还有天理呢？对吧？你来看看不断打仗，不断打赢，经常打赢，国君就容易骄傲，国君骄傲以后就开始放纵了，他的野心就会越来越大。野心到了以后呢，就把自满用到了极端，认为我是天下第一战无不胜的，会把国家所有的钱都拿出来投入去战争，这样就会把国力消耗殆尽，天天打仗，老百姓自然就疲惫了，产生怨恨。因为在当时国家是分散的，由各个诸侯国组成，诸侯国有大有小，职业军人不多，打仗都是临时征集的，不打仗就耕田养家，
我们看到花木兰里面不就这样的情景吗？所以每次打仗啊，百姓都要背井离乡，不能照顾家庭。就算是打了胜仗啊，也跟老百姓没有半毛钱关系哦。这是国军的荣耀。最后啊，国军的野心到极点，百姓的怨恨也到了极点，上下都到了极点，不就是爆炸的时候了吗？所以啊，吴国的国君最后自杀身亡了。这个道理叫做持满。你满负荷去运作一个国家，经营一个企业，去做事业，崩溃是早晚的事情。用我们现在的话呀来解释持满，就是茅坑里点灯，找死。我们常常听到有人说猝死，原因啊就是他们太满了，而且一直是满的状态，就像堤坝一样，水的高度每天都超过警戒线，那么肯定有一天会溃堤呀，对吧？小喜问老李呀，我不想猝死哦，那么什么状态比较好呢？菜根谭里面有一句话叫做酒喝其微醺，花赏其半开。最好的状态是什么呢？最好的状态一定是花半开不开，含苞待放的时候。这个状态的花呀才是最漂亮，因为这个时候啊给人无限的期待，无限的遐想，给人有想象的空间呢。喝酒也是这样子的，微微的有点酒意最好，这个时候可以诗兴大发，揽星河入怀，念天地之悠悠，也有胆量吐露心声，向爱人表白和朋友倾诉，不至于胡言乱语，词不达意。但是我们现在社会中啊，很多人都是持满的状态，导致压力太大，倒下的特别多。这些人非要端着满杯水负重前行，美其名曰努力拼搏奋斗到底，只要干不死就往死里干，最后水必定会溢出来的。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尽量不要这样去做事，要给自己留点余地啊，不要做得太满了。不要相信什么拼搏到无能为力啊，这种类似的这种心灵鸡汤。人生苦短了，不仅仅是要做事情，还要享受生活哎。不仅有眼前的苟且，还有诗和远方啊。你想一想，待到山花烂漫时，我在丛中笑啊。我们所拥有的这种幸福快乐，不一定和金钱成正比啊。有什么比跟亲人朋友们在一起度过快乐时光更重要呢？所以凡事皆有道，凡事皆有理。从倒茶这种日常的小事，我们看到的是一杯水，圣人看到的是天道，是做事的规律，是人生的态度。世间从来都不缺少道，缺的是发现道的人。比如历史上有两个人，一个是霍去病，一个是辛弃疾。去病嘛，想着身体健康，但是霍去病只活了22岁，弃疾想着人生顺畅，但是辛弃疾却命运坎坷。所以我们应该能够多放下一些，抱着轻松心态去学习、工作、生活，不攀比、不争斗，这样您的工作以及生活状态呀，会不会更加美好呢？谢谢您，咱们下期见。